大哥，你现在在这钓鱼，你开心吗？哦，要中鱼了！是不是我有点课余？大哥好不容易钓上第一条，让我一喊跑了。我感觉鱼少，鱼少了很多。现在这个时候像这个季节，这个季节的鲫鱼慢慢应该就好起来了。你觉得河道可以钓鱼吗？那他们要是来赶你的话，你会走吗？大湖面那人家现在承包了，肯定是不能钓。但是野河，我觉得应该是属于我们的地方。大湖面的话，也不应该是这个管的，因为现在的湖面很大，非常的湿地。在涨水的时候，这些湿地的话就全部都是。但是我们钓鱼的爱好者从老到小都有。那很多老年人，你说你规划的区域离他很远，就不能钓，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问题。所以他不能就简单的说我划几个区域出来，有些人总共这么大的面积，水的面积的话就将近100万亩，你划几个区域出来，远的老百姓，远的钓鱼爱好者，怎么办？去哪里钓？也是一个问题。那就是前些年可以钓吗？这些地方都是可以随便钓的，赶你吗？赶人的这个情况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也是说最近，因为我特别发了你，就是你过来了，我来试一下，我今天出来试一下，我好久我没到这里也过来钓鱼，反正我好不容易出来放松一下，把东西都准备好了，是吧？我也把好了，开来了，我有人钓不成了，所以不愿意去。